干嘛？吓死我了！我说啊，现在的话我们在超娃子烤鸭店啊，上次不是说了吗？超娃子这个炉子看到没有，烧成这个样子了，这里面的线路全部都毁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已经过去几天了啊，他们暂时的话只是用这一台炉子烤的，用这一台炉子烤的。但是现在的话，这些配件全部都到了，看到没有？所有的配件全部都到了。现在的话，我要给它换一下，因为那边售后的话，只是说把这个线说是免费送给你啦，然后那个快递费还要我们自己付的，然后这个找师傅维修的话就要自己搞，但是这个东西我看着也不难，我就动手试一下啊，应该是好搞的。邻居关系处的好，连这些工具都不用买了，直接寄。大一号。这个应该一样大。我那还有大的。你会不会哟，老哥？这个应该是不难，我是看。这把线穿进去。对，就这么点线，应该是不难。照着看嘛。对，照着穿就行了。照不是花瓢啥的。哪里烧了换哪里。哪一个线穿哪一个？不是哪里烧了换哪里，是哪里都被烧了，哪里都要换。对啊，全套换更简单了嘛。应该是穿这个长的。哇，烧成这样真的没有什么大事，真的。是吧？已经算很好了啊。嗯。哎，一个黑的，一个红的。要不要带个围腰哦？他说你们周记的他不带。我都算了。哪个美子？等一下，别搞乱了啊！搞乱了，等一下对不上套啊。这个是冲到哪里的？这个怎么穿的？怎么穿不进去的感觉？冲到哪里的？哎，这个以前我们穿过，老谭还记得吗？记得。我们以前我们在厂里上班就是做这个。对，我们就是在那个厂里认识的，你应该也知道。但是我没穿过啊。有没有那种在厂里上班的感觉？以前就是弄这样的，记得吗？记得。线束厂。哇，好厉害哦！换好了哟。放心。这个换不好很危险的。好，搞完了啊。就完啦？对。跟他搞了那么久了，你没拍，不代表我没搞呀。好吧，修好了就省了几千块钱哈，是不是？要试一下，可能会有点危险，你们当心一点啊。我们要离远一点，等会儿要远镜头拍一下。对，应该是对的啊，希望不要。你们离走远一点，走远一点，走远一点，妈。试一下啊。走远一点。你看我妈跑得快得很。小心点啊！哦。快点，换电！哦，这干嘛？吓死我了！这好快！怎么跟那个墨一样的是吧？越快，感觉。我告诉你，我这个是没拧紧的哟，我这个。哎，怎么会转这么快呢？是不是哪个地方错了？怎么跑这么快？看丢了。你跑那么远干嘛？可以了，这次没问题了。哎，是吧？哇！没问题了吧？哇！带灯了没有？我那个灯坏了，那个灯坏了。带了。你知道刚刚是什么问题吗？刚什么问题？220伏跟12伏的接反了。你在那个站里头看，就这样。那个电机是12伏的，所以的话要用那个整流器上面的那个线插，就把那两个正好搞混了。你跟他说也不懂吗？220伏的正好直接接到那个电机上面，所以就转得飞快，知道吧？哦，你懂了吗？这个还是有一定的风险的，大家不要模仿啊，这个还是有点风险的。谁模仿你这个？你这是误闯误大，你电嘛，错了嘛？这个是关于电的，还是有点风险的。怎么误打误撞？这还是要有一定的
电学知识的。我就说你刚刚那个是错误的嘛。你看这里面这么乱，其实这个真的还是要有一定的电学知识的，我这不是在自吹啊，还是要有一点电学知识，不要乱，把它整理一下就可以了，好吧？所以说，老谭不光有张子维，还是有一点实际能力的嘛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全部基本上搞好了啊，再把这个新的这个皮肤换一下啊，换一下是不是就跟新的一模一样了？就没什么问题了啊。反正这个以后用起来还是要注意，小心一点，注意一点。其实这个炉子当时他们都是正常操作，出现了问题是吧？这个板子不动了。好了吗？好，这下贴好了，基本上上面那个标签没有吗？这标签没有，基本上是焕然一新啊，可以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厉害，可以的啊。哎，超娃子，可以吗？可以请我喝杯奶茶吗？可以。可以吧？又问人家要奶茶，还是我请你喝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了，喜欢视频的话记得来关注，拜拜。拜拜。